时间，今仔日业务师所要讲到的题目是学子模语。刘小姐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真欢喜，搁一摆转来，咱的永福教会来甲咱做伙敬拜上帝，要听上帝话之前，咱下头来祈祷。主上帝，求你的圣神甲阮伫地，通过你圣神的感动，互阮会当来看出上帝你伫话语当中的奥妙。主你来带领，安尼祈祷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今年的5月有发生一个代志，伫台中民族路教会有每一个兄弟拢有摕到太阳饼，总是伫隔个迄天的下晡，就传出一个消息，太阳饼真出名的老店，突然间宣布关店。咱毋知影，咱毋知影无吼？这个太阳饼的老店是民族路教会的会友。做是这个太阳饼的老店突然间宣布关店，互众人感觉真意外。我毋知咱搁捌去买过无吼？通常这间太阳饼无一个广告嘛，这迄落啥店面嘛无讲安尼，感觉互人感觉装潢啊真水。总是安那，常常就摆一堆人，因为人拢感觉伊的滋味真好食。伫台中，咱看到入去台中市，咱就看到真多的太阳饼的店。为什么这间老店，互人遮尔怀念，遮尔少量？当伊关起来了，关店了，许多新闻会来报道，因为这间店就代表咱家食到伊的太阳饼，就是伊有传承古早这种太阳饼的好滋味。偌久以后，咱就搁看到另外一个新闻，讲这个老店要新开，毋是这个头家后悔，是遮个内底的老师傅，听讲有9位，伊就去找其他的投资者，要做伙开店。虽然咱知影这个9位老师傅，伊去到因的迄落手路，还是讲伊所的技术，绝对一定是一流的。就是当老店新开的时候，互人有一个疑问。虽然咱知影这9位老师傅拢伫咧即间店，伊的手路袂变，总是真正口味袂变吗？因为咱所知影的，毋是讲这师傅外厚，阁有必须爱看这金正有用心无。所以咱就看这老师傅，伊开出5个条件，伊伫敲找股东的时候，敲找投资者的时候，伊提出5个条件。第一个是讲全部的过程拢爱手工做，第二个就是讲规定讲这食的时间期限刚好7天。第三项是往内所爱拍印，第四项是采用上高级的原料。过来，伊就讲过去有迄落真侪年停产的招牌麻糍，望新的股东会当互伊重新上市。那回想这5个，去详细去看这5个条件内面，这新的店，因开出来，这老师傅所开出来，代表是至少有3项是因对好滋味的坚持，包括爱用手工，包括食的期限是7天，包括用上好的材料、上好的原料。咱知影讲一个好滋味的坚持，一个不只是传承迄个手路，阁有迄个传承迄个经营的观念，这才是迄间老店好食的滋味。伫教会内面，教会的传承就是像这老店同款，咱必须有老师傅来有包括手路，包括观念。
的技术的传承，就是讲，咱每一个人一个信仰顶面，拢必须爱有人通学习，有人通跟对。若是教会内面，咱也知影讲，即个教会传承做了真好的时阵，咱上惊啥？咱上惊教会愈来愈少人。咱感觉讲，咱教会的福音会传袂出去。如果一间教会的传承做了真好的时，其实咱免惊福音传袂出去。咱嘛免惊教会坐袂住，因为只要咱会传承即个信仰也传承了真好的时阵。人入来就一直入来，咱入来的人会感觉这个教会是一个好滋味。你着安怎？你着出去外口人报扬，讲你来，我演好教会。你也坐落了，你着感觉讲安那，你就是像老店迄种安那，食着真好的滋味共款，你着安那去报扬。所以迄太阳饼老店，敢需要广告？无需要广告。敢需要去人拜托讲来买？无需要，因为咱啊，伊的顾客就会去替伊来叫人起来讲，即间才是对的，即间才是真正好食的老店。所以咱的信仰传承伫教会真重要。咱想要传福音，咱的教会传承，特别是伫信仰的传承，一定是做大先的。咱的教会是像迄个老店安那，愈来愈侪人，愈来愈侪人。伫今日圣经内面，保罗要求腓立比教会的兄弟姊妹，伫3章17节讲，恁着三角蚵仔。保罗互人感觉真面皮真厚吼，哪会知讲啊？你来蚵仔，恁来蚵仔。总是咱爱知影讲，保罗家己认为有资格做遮个圣信徒信仰顶面的师傅。伊想要将伊所知影的信仰观点，伊所信仰的思考来传承予遐个人。总是保罗伊会当到面会讲恁来学我的时，其实保罗所要讲的是讲，我要传承予恁一种信仰的思考，是希望恁会当学习啥？亲像学习3章13节到14节讲。袂记伫后面的事，注意头前的事，按所查的表来走，到得到上帝基督面前，对顶面吊咱的想。这段经章咱毋知熟无吼？总是咱也讲出和合本，咱就知影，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，向着标杆直跑。要得上帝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招我来得的奖赏。对保罗来讲，伊讲袂记伫后面的事到底是啥物事？其实就是伊迄个有尊贵的地位的犹太人。咱知影保罗伊出世伫真正传统，而且佫遵守上帝诫命的家庭。伊会当讲是一个遵守上帝诫命的法利赛人。对信仰来讲，伊真有背景。因伫信仰顶面，伊嘛不断伫追求，甚至伊追求到最后，咱知影伊还未信主之前，因为伊出于对上帝的敬虔，伊想要迫切服侍上帝，至到伊安怎来迫害教会、迫害信徒。保罗所讲的，就是讲，迄个袂记伫后面的事，就是袂记伫伊是做一个正统、真正传统的犹太人的尊贵。伊伫迄个头前的事，就是宣告，伊会宣告上帝予伊的吊命是要宣扬福音予外邦人。保罗安尼的改变，并毋是真简单的事，因为伊得到真大的反对。伊拄着真大反应，无论是安那，遐犹太人，或就是讲遐会共款甲伊信主的遐个犹太的基督徒，甲伊的观念上会愈差愈远。伊等于到伊的犹太人的群体的时阵，
伊会发觉讲，伊甲伊遐犹太人的观点无共款。总是也搁去到一个遐个犹太基督徒所形成的团体的时阵，因为因坚持因这犹太基督徒，因坚持讲，这犹太基督徒，你也是外邦人的基督徒，你着爱安怎，甲犹太人共款守律法，是来甲底，吼，总是对保罗来讲，伊甲这犹太的基督徒，伊或者是犹太人。有真大观念上的差别。咱会当想象讲，你也是第一代基督徒，或者是你捌伫外口走藏，捌伫外面拄着真侪无信主的朋友。当咱伫信仰中哪来哪成熟的时阵，咱的生命因为咱的信仰得到改变的时，这时咱所面对的困难，毋是咱安怎去实现上帝的旨意。咱所面对的困难，是咱去到遐个无信主的亲情的朋友的厝，还是讲去甲因相交陪的时，咱会发现讲，咱甲遐个无信主的朋友亲情的观念哪来哪远，甚至有时会因为安尼来来拄着冲突。自从保罗信主以后，伊哪来哪清楚上帝伫基督耶稣顶面所要显明的旨意，特别伊真清楚外邦人接受福音，并无需要亲像行到底即种遵守犹太人的律法。伊安尼的观念，甲这个信主了后坚持遵守犹太律法的犹太基督徒有真大的冲突。所以所有的袂记你后面的事。是真正放弃过去的想法、过去的身份，直直头前的事，就是上帝爱伊宣告，就是伊完全要来遵照上帝的旨意去传福音。照保罗所讲的，恁有阮做模样，伫遐个照安尼行的，咱看到即节经文，咱会当看讲。伊并毋是讲甲来学我尔，来学保罗伊家己尔。伊讲啥？伊讲恁有阮，迄个阮是啥？真侪人。伊所讲的毋是甲保罗，伊毋是甲讲你爱学保罗我伊模样尔，嘛爱去学习遐个甲保罗有共款的思考、共款的信仰观点的同感。这咱也可以转去看第2章，伊有所讲的就是迄个提摩太。甲以巴弗提这人无论过去的生活安怎，无论家己的背景安怎，无论家己的身份是啥物货，伊拢认为因会袂记后面的事，因只有伫头前的事，就是为着上帝的事工来拍拼。对保罗来讲，咱基督徒所要追求的是。上帝伫基督耶稣对顶面吊咱的赏，这个赏就是受上帝接纳来成做天国的天顶的国民。保罗用基督十架的对立来甲天顶的国民来做一个对比，来说明天顶的国民应该安怎去行。咱基督徒会当讲是天顶的国民。咱知影，虽然咱活伫这个世间，咱活伫这个世界，总是咱受上帝接纳来成做一个属伫天顶上帝国度的国民。所以咱的生活，即使若甲这个世界同款，咱所思考是甲这个世界同款的，安尼咱就毋是天顶上帝国度的国民。咱若是属伫天顶上帝国度的国民，咱就是爱去思考的是天顶上帝国度的事。特别是活伫罗马时代的人，因若是伫世间的事、地上的事，因就必须爱去伫着罗马政府因所传达出来的思考。如果咱若知影讲，这个罗马政府，因将罗马皇帝当作偶像崇拜来拜时，
因不断地传达出讲，罗马皇帝就是罗马人、罗马人民百姓的救主。只有你啊敬拜这个罗马的救主，就是罗马皇帝，安尼你的生活就会当得到平安，你就会当趁真侪钱，你的生活就会当富裕。总是，如果咱若看出来讲，如果伫罗马政府的时代，如果你也要追求这个世间上的平安甲富裕，就必须爱拜偶像，拜这个罗马皇帝。你也是要追求这个顾巴肚的生活，你就是一个有可能去走入去拜偶像的行为内面，就亲像保罗所讲的，因的巴肚是因的上帝。咱看19节讲，因的上帝是因的巴肚，所以咱就保罗啥会讲，因的巴肚，因的上帝是因的巴肚。因为当因要顾巴肚的时阵，当因要顾平安、要顾生活富裕的时阵，就是必须爱去对罗马政府、迄个罗马皇帝的崇拜。所以对这个角度来讲，你若是要顾巴肚，你若是想要平安，你若想要敢想着要伫这追求这世上的富裕的时阵，你就会成做一个基督十架的对比。天国的国民，就是咱所思考的是安怎行伫上帝的呼召内面，就亲像耶稣基督行伫上帝的呼召内面，照着十架的道路来行。这提醒咱，唔好单单想要伫咧这世间追求平安富裕。无说毋是咧讲咱袂当去追求富裕的生活，毋是袂当去追求咱心内的平安。总是你的思考是啥？你的思考是讲你要这个世间追求平安，你去甲遐个世间人共款去追求共款的平安，去追求共款的富裕的时，咱的富一无小心，就会去陷伫亲像罗马政府迄当阵迄种偶像的崇拜内面。咱无去甲人拜拜，总是咱甲遐个拜拜的共款追求啥？追求迄种伫咧钱内底、伫咧钱财内面、伫咧权利内面迄种平安，这是一个顾巴肚的想法。这所带来是沉沦，就亲像19节所讲的。甚至对保罗来讲，行伫主上帝呼召的道路，绝对毋是平安，绝对毋是富裕，是一条牺牲、充满苦难的道路。因为保罗伊服侍上帝。伊所放弃的是平安，所以咱也知影伊也当咱也知影伊伫咧写腓立比人书的时，伊的时阵是伫倒家落内底，伊去用关伫咧等待审判的日子。咱知影伫等待审判的日子，迄种无平安，绝对毋是咱所想象的迄种。伊放弃的是啥？除了伊放弃平安以外，伊嘛是放弃伊的巴肚。当伊伫咧为着福音的事工伫咧走动的时阵，伊真少接受传福音对象的扭曲，伊常常家己做吊瓶、帐篷来度日子。伫保罗甲伊的同工所展现的模样，是因为着要指天顶的事，因无论受着偌济苦，无论拄着偌济牺牲。因拢知影，因要继续为着福音的事工来甲耶稣基督同死同过活。当保罗咧要求腓立比教会兄弟来学伊的模样，这是保罗伊所强调、伊所做的一切，拢是为着上帝国的事工来拍拼，来表明保罗的模样，并毋是要显明伊家己。是要显明上帝是十字架顶所显明的大权力。特别是当保罗为着福音事工受到迫害，互人掠入去监牢内面的时阵，伊并无因为安尼失志。颠倒你也当去看腓立比书人书的时阵，你会看到伊有真侪欢喜甲喜乐。为什么安尼？因为伊将伊家己的平安，伊家己的家己内心的平安，伊的身体的平安，伊拢藏伫一边，伊根本袂去看伊。
伊所指的是啥？天顶的事，就是福音的事工。就是像伫咧腓立比书的第2章第50到11节，咱讲基督的诗歌共款内面共款。讲起耶稣基督，伊为着咱人摒空家己，诚做一个人一个奴仆，来牺牲家己的性命伫咧十字架顶。最后嘛通过上帝的大工程，互耶稣基督会当赢过死亡的管辖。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的死。的牺牲甲苦难，是为着拯救咱人。这是保罗学习的对象，嘛是人所爱学的模样。所以，咱毋通忘记，咱是天顶的国民。咱必须亲像4章第1节所讲的，咱爱徛在伫主，我靠主耶稣，互咱安稳自在，行伫充满苦难、牺牲的十字架的道路顶面。保罗爱腓立比教会兄弟学伊的模样，并毋是交面皮，因为伊要做人的师傅，要引带人安怎去学主耶稣的模样，学主的模样，行伫十字架的道路，就是学主的模样，就是用牺牲受苦来行伫上帝对咱每一个人的调面。伫教会内面，咱必须爱有人来做信仰的师傅，传承信仰的观念甲思考。这并毋是单单牧师才有法度做人的师傅，并毋是单小会中长老执事，是每一个人。若是你伫咧信仰顶面有哪来哪成长的时，你就必须爱做后壁来的人的师傅。咱必须爱传承信仰，必须做每一个人后壁面的信仰的师傅。总是咱所要传承的信仰观点、信仰的思考，敢有一项，就是互这个咱后壁所带的这个徒弟啊，了解咱基督徒是天顶的国民，所以咱毋是要思考地上的事，咱是要思考天顶的事。天顶的国民有一个调面，就是袂记世间上你有所有好的成分，还是歹的成分，嘛袂记你所经过好的经过，还是歹的过去。咱袂记过去的身份，袂记过去咱所有一切，专心一致学主的模样，就是为着福音的事工，会当牺牲家己，来。嘛，为着福音事工会当受苦的模样，就亲像咱班长过去咱伫咧9日的时阵，咱班长咱会兄弟教会伫外滩教会的需要，这拢是为着宣教的事工，咱用奉献用关心，咱必须爱牺牲咱的钱，必须爱牺牲咱的时间来关心伫外滩教会同款。咱必须爱，咱教会成做一个学主模样的教会，就是牺牲家己的利益，努力付出来帮助兄弟，来帮助伫外滩教会。这款的牺牲的信仰，应该一代传过一代，互咱来到咱教会兄弟安稳徛在伫主，互咱会当成做学主模样的天国国民的一份子。咱做伙阿头来祈祷。主上帝，阮知，我靠你，阮想要得到平安。总是阮有时，咱伫阮伫消退平安的时阵，阮无丢伫，阮着去学外面迄世间上的想法。阮想要伫咧钱财顶面得到平安。阮想要伫咧权利顶面得到平安，总是这是世间上的思考。阮知，阮来到教会来超找平安时，阮是看到主你伫十字架顶的模样，就是受苦牺牲的模样。阮知，阮若要得到你的平安，你所享受的平安，阮伫咧教会内面，阮必须爱学习即款受苦牺牲的模样。特别是阮教会一代过一代的时，
有时世间上迄种风险、迄种试探哪来哪做时，阮必须做好真好的传承，就是一代过一代去传承即种为着主耶稣、为着儿子模样来受苦牺牲。我要来成做你的天国的主人。我要来行你的对阮的调面，就是伫即世间上，阮将你所带来真正的平安，带哦遐个未信者，或者是拄好来到教会来接触即个信仰的。主求你带领阮每一个人，互阮会当日子来行一主你的脚步，就是学主你的模样。主求你带领，安尼祈祷，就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